我是 Kirby 哈，那今天很感谢刚 Ronnie 的新手教学，那我们现在就要正式开场喽。所以外面还没有朋友要进来了，像喊的听不到，好不管了。好，那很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这一次第二七次的全民黑客松。那这次其实跟那个全球开放立院立法院的一个全球开放立法的一个算是立法州的那个活动做一个联名，这是由那个国外 LGP 他们所一年一度举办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这次其实有一些小活动，比方说如果你这次做的是开放立院相关的专案的话呢，我们会有一个活动要送 T 恤，是这样吗？对，应该是吧。好，那我们稍微来回顾一下，就是我们过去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专案。我个人的话有参与过，像是这个审议流程图，这期我好像没参与到，但是那个提案的一个流程。我们最近不是常在看到那脸书上就有人在讨论这一点，是不是什么一读过了之后二三读就自动过了什么的？这个可以从那个图看到。我自己有参与到的像是这个表决视觉化，比方说各个立法委员他的投票的一个状态，它其实是一个动画，所以还蛮炫的，这是有炫的效果的。另外就是我们在一次的那个Hack 上做了立院影城，这个有一个游标，你可以投资鸡蛋什么的，效果其实还不赖。那时候也有上报，像是这个立院的那个立委咨询仪表板，你可以去选什么性别、什么政党啊，什么那个地区的立委，他咨询了什么东西，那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关注，像你喜欢的立委，他是不是真的有在关注你想要他关注的东西哦。不过很可惜的，我刚刚稍微看了一下这次的提案里表，好像没有跟立法院有关的提案。所以我这边好多坑哦，有没有要请去做？有的请举手。没有。好，不管怎么样，如果要去找坑的话，刚刚那个 Ronnie 也提到了，在这个 HackGV 中间的当期黑客松共笔这边，你点进去你就可以看到。好，不过我一直都觉得这个连结有点麻烦，而且有点长，所以我 always 做一件事就是说网址。如果我一忘记我们要去哪边，就记住 x.co 后面是 GMB 二期，因为第二期次了，是不是好记？十个 byte 的。如果这个再记不住的话，我不知道你能记住什么。听说人能够记的东西大概就七个字元上。好，我下次会想办法把它变短的。好，进去之后可以到这个地方，我右边的这个，左边的这个地方找提案登记表。那里面呢，如果你并不是坑主，好，你们要提案，你来你也不知道干嘛，你就看一下右边有没有写说专案征什么人啊，有没有我的专长啊？没有的话，你也可以去乱入哦，不管怎么样，你都有办法找到坑。那今天整个活动的流程呢，一开始会是这边的这个提案列表的一个那个简报，好，那个列表每个人大概三分钟时间简报完之后呢，大家会自我介绍一下，好，那有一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哦，每次活动因为人都非常多，自我介绍呢限于三个关键字，好，你不管怎么样，像我科比就是科比三个关键字就讲完了，不要说大家好，那接下来就会有一些活动，今天比较特别的是有一个那个 Jimmy Grant。我们这个由旧松团发起的一个奖助金计划，今天有一个期中报告，那我们有一些专案来这边，大概六组左右的专案，我会在这边一一跟大家分享他们目前做的成果。下午原本我们之前都会有短讲，今天则是由这个期中报告来代替哦。那结束之后，到那个傍晚的时候就会有成果报告。你早上就算有提案，你下午不一定要报告。早上就算没有提案，下午也可以专注报告，所以欢迎自由报告，只要你有成果。好，然后中间其实有一些淡的字，大家可以看到，有找午餐、披萨跟下午茶，所以这就是黑松团，一定要把你吃到撑，每次回去就多两公斤。这次其实又有一点特别，就是多了这个东西叫做松饼。你只要画出一个传说中黑白的线条，我其实没有用，我可以去找那个资助。像是这样子的东西呢，做出来就会变像这样。所以呢，我非常，我在这边个人呢，希望赞助一组专案，就是能不能做出一个正常的，然后我可以拍照跟大家分享。OK， 好，希望大家有办法做出一个可以看。然后而且这期应该蛮好吃的，我们今天可以试吃一下哈。OK， 那其实有一点很重要，就是我们在挖坑和自己跳坑的时候，重点的是你要找到伙伴嘛，黑客松就是一个这样的场合哈。我们不像其他地方可能组队完再来，我们是在这边现场组队然后会后再自己开干所以有一点很重要，就是要人家找到你。那你要怎么找到你呢？比方说，假设我们今天有个赖院长那今天呢，针对了这个在这个
我的卫福部的时候说了几句话，你就看到，哎、欸，我们可以看到他讲的就是要做功德，但是其他话你就会忘记，对不对？好，所以这时候如果龙蟹来了，你就会发现啊，人茫茫人海里头，就算你要找到他的那个一生只渡他一人的那一位啊，也不容易找到。好，所以这时候怎么办？怎么办？这时候我们就有我们所谓的那个无限远距高效光学式的坑主辨识装置，好，所以我们等一下简报完的时候呢，好，记得要坑主要记得拿这个东西，好，然后你就把它别在这边，好，你可以看到现在是不是它变得很明显，跟刚刚图来讲比起来是不是那个比较明显的，好，这张图只有一个人看不太出来，我们用少女时代为例子，好，大家都长差不多，所以我们要找出坑主的时候呢，你只要把这个光学辨识装置装上呢，哦，马上就知道坑主在角落哦。对哦，这个地方这个东西效益很强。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任务的桌牌，然后就是专案后面有个立牌在这边，你只要把你的坑的名字写上去，哦，陨石坑，好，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坑在干嘛。好，搭配这两个装备，一个背章，一个坑主的牌子，好，这就是最强的装备哦，增加你的辨识度还有防御力等等哦。好，另外一个就是这边有黄色的这个龙袍哦，穿上了就是在做功德。我们就是说，今天希望大家能够自愿的来，尤其是老手，把这个穿上，要怎么穿？好，把它穿上去，然后你就可以被那个新手烦，好不好？好，如果你今天真的不知道干嘛，就把它穿着，然后新手就会来烦你说，哎，我不知道干嘛，你就要指导他，所以说呢，第一次参加黑客松呢，就是找他了，哈，找他那边就有一个有没有？汪尼在那个地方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哈。好，你好，王宇，然后我为大家鼓掌。你看第一个穿上，好，那另外一方面呢，哈，其实不管是黑客松或者是我们刚刚讲的奖助金，其实营运都会需要一些支持，不管是人力也好，或者是像是食物，我们也需要一些那个财务上的那个捐助，所以大家欢迎自己自由乐捐，我们那边有个功德箱，好，功德箱在那边来举一下，可以的。那如果你发现你的月薪不够捐的时候，你就把它当成在做功德就对了。这个就是第三次了。好，那个实体照在这个地方，或者是线上有定期定额的捐款，好，网址也相当短，应该有20个拜特左右。然后另外一方面，我们刚刚讲奖助金，好，现在也正在准备要下一期的起跑了。好，那这个地方我们目前也正在募集资金中。好，大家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的专案的这几组。好，所以再 recap 一次，我们的那个。专案入口网，你就打这个10个拜的就对了，打进去后你就可以找到我们的专案。好，所以让我现在来点一下它，哇，点食物，我点，这边测试一下 ，OK， 很好，很顺利的打开了哈。我们可以看到第一组就是 Ronnie， 好，9:40又开始了，哦，已经超过时间，好，那 Ronnie 来吧。好，那我们等一下就是一组3分钟，好，这样子接续的报告。然后这一个人来的时候呢，下一组就准备哦。下一组是谁 ？YB 看电视吧，在哪边？哦，已经在那边准备了。那再下一个呢？舒怀，不难过。OK， 好，那好，我们等一下一个。好，不要忘记了拿背章。好，那我把时间交给 Ronnie。